现在的 parking 三号，一二三，嗯 ，Skyview Tent 就是 Skyview Tent 就是这个，啊，就是那个，我们看到就是这一个，那就是这一个，就是远处的那个，嗯，哦，那我觉得这个就很靠外面哎，我觉得也还行，是吗？嗯，那我们一会儿过去看看吧，我们先过去看一眼，然后再过来拿东西好吗？刚好看到有人，走进来呢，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沙发，沙发后面是一张 king size 的床，它有这边有一个 fireplace， 有一个空调，还有一只大熊。里面有点闷哎。嗯，是的。然后这边有一个 microwave， 还有饮用水。这边有这个咖啡机，还有绿茶。嗯。这里面有烧水壶的，还有面包机。啊，这里面还有东西。哦 ，Coffee Mate， 就有胡椒盐。它这边是没有 cooktop 的，就是没有。就外面有。它只有外面一个 grill 的。就我们这次因为之前也去别的地方玩，就也没带什么烧饭的东西。这边有个小冰箱，里面有两个饮料，也是可以喝的。这边因为地方比较小，所以它冰箱上面放了一个台灯。洗手间的钥匙就挂在这儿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哇，绕着外面看一下。这个路其实没有很好走哎，它就是用这种碎的石头块拼的。
你可以不走啊，你可以走草。走草。他这边就一共两个 tent， 一个就在另外一个在那边，我们的就是在这边，这个就是离洗手间比较近的，洗手间就在这儿。这套房子我觉得也是做 Airbnb 啊，我觉得二号是我们的，我都看看了。哦，好香呀里面。哎，灯是哪个？就这个洗手间，就打扫的还蛮干净，我觉得这个很重要，就是在这边有个镜子、洗手池、马桶、洗澡间，就里面喷过清新剂的味道，就是还挺香的。反正我们都有自己带，所以就 OK。这个外面是有一块区域的，它其实就像是 camping site， 它在这边做了一个这个洞，然后外面这一块的话就是你可以活动的区域，这边有配桌子椅子，有一把小伞，这边的话还有篝火，这边还有一个 barbecue 的炉子，就是自己可以烤点东西吃，感觉这边晚上可能会有小动物出没呢，都是森林。发现我们没有带锅煮面的，然后里面没有锅。没有锅吗？没有锅。哦。可以问问他们有没有可以借一个。我看他们就是说，就是他这个 host 可以，你有什么需要的可以问他。明天朱老师生日，我们带了两包面，想明天就煮。哎，那我们本来那个两个碗还可以用的呢。你现在问一下他们有没有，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明天出去拿蛋糕的时候就可以买。买一个，明天出去要买明天我们要烧饭的食材嘛。好，我们现在准备出发去我们订的吃晚餐的地方，是一家日料。朱老师他特别特别特别想吃日料，然后多伦多有很多好吃的日料，我们准备去 Markham 那边吃，大概开过去半个小时到四十分钟的样子。吃完了以后我们准备回来就在外面待一会儿，因为这边也没有网，就烤烤火啊，聊聊天什么的，享受一下大自然的清静吧。那我们就准备去啦。锁了，这是别的营地的车。今天我们包场了，现在我们差不多现在差不多七点半，然后现在七点四十五，但是一个人都没有，就我们两个人，挺好的，非常安全的就餐环境。我们的章鱼小丸子。Sashimi 的 platter，
哎，它有那个海胆，三文鱼、虾，然后各种苏式鱼子，鱼子，鱼子你就不要吃嘞，你就我吃各种 tuna， 还有 scallop。这个是什么 ？scallop。什么子？鱼子。是这黑的。就是这个。海胆，嗯，我觉得它的那个米配上这个特别好吃，嗯，不错哦。是我们回小洞的路，连路灯都没有。这个小镇上，这旁边都有人住的呀。啊，都是房子、啊。但是它都没有路灯。都打好车。晚上还是挺可怕的，在这儿走。谁会在这儿走？没人走，都是开车了。灯都开了，小路也亮了。小心。我们抄近路过去。这是小路。进门了，哦，开灯，哦，亮啦！晚上这边的，看看，哇哦 ，OK， 我们收拾收拾，先去洗澡。嗯。嗯。朱老师点火失败，我们在这边搞这个炉子。我们先去洗澡好了，嗯、看一下一会儿怎么弄。你去把钥匙拿了，我东西都拿好了。你自己的小袋袋拿过去了吗？已经拿了呀。哦，好。晚上的这个 tent 旁边可以拉起来，上面都是用小夹子夹住的，这样子就外面就看不到了。其实从这也能看到，但没有人。会过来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我们的二号，有怎么了？都是虫子。嗯，因为有灯，千万不要让它进去。怎么办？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呀，我钻进去。一，二。啊！就打我呀！看这个这么大的，啊！钥匙，钥匙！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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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！OK， 嗯，好。我现在洗完澡了，回我们的洞。我觉得夏天这样走走这一点点距离还好，但是如果是冬天的话，
要过去洗澡，然后再回来。虽然说只有一点点，应该还是挺冷的，而且路上应该很滑，不好走。我回来了。现在可以进来。锁上，这样。OK， 锁上啦。我们现在洗完澡回到我们的 dome 了，朱老师在搞那个音响，我的相机在充吗？在充。声音稍微轻一点。哇，但是我们这个其实开着灯看不到星星的。哦。我想泡个茶喝，晚安茶。